欢迎来到巴巴娱乐呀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：诚意直播风波，当善意提醒被曲解，明星与粉丝该如何理性对话？别浪费你的会员了。一句原本关于观剧体验的真诚建议，如何在信息洪流中被扭曲成教育观众的傲慢指责？9月21日，演员程毅在直播中的发言引发轩然大波。这场舆论反转剧不仅暴露了自媒体时代的传播乱象，更折射出明星与公众对话的深层困境。断章取义的教育观众事件始末。在长达90分钟的直播中，程毅开篇便明确表态，观剧习惯因人而异，这是每个人的自由。他7次强调观众是我的老师，表示认真看剧的批评建议让自己受益匪浅。谈及赴山海观影体验时，他委婉建议，如果因为频繁暂停错过关键剧情，可能会影响会员价值的最大化。然而传播最广的30秒短视频，精准删除了前40秒关于尊重观看自由的表述，只保留洗菜刷牙别看了片段，更将语境从建议篡改为命令。热搜词条彻底扭曲了事件原貌，直到完整视频流出，这场由剪辑制造的冤案才得以昭雪。明星表达的困境，真诚与误解的一线之隔。程毅事件绝非个案，它揭示了明星公众表达的3大困局。首先，即使谦逊如程毅反复声明向观众学习，仍难逃片面解读，说明在眼球经济时代，谨慎表达也可能被恶意加工。其次，粉丝后援会发起的会员拉新活动与偶像别浪费的初衷背道而驰，这种过度应援反而消解了明星的本意。更关键的是，团队未能及时释放完整直播切片，导致澄清滞后谣言传播48小时，错过舆情黄金应对期。自媒体时代的信息剪刀手陷阱。该事件完整呈现了信息扭曲的标准流程，先进行语境剥离，删除尊重所有观剧习惯的前提，接着语义嫁接，把可能错过细节替换为尖锐的别浪费会员，最后焦点转移，放大即兴发言掩盖7次表达的谦逊态度。这种去语境化在编码定向传播的套路，已成为制造争议的固定配方。从某演员采访被截取不敬业片段，到多位明星发言遭曲解，碎片化传播正在系统性破坏公共讨论的完整性。重构健康互动的明星粉丝关系，要打破这种恶性循环，需要多方共同努力。明星可采用观点加解释的表达结构，如程毅若补充我个人习惯专注看剧，但大家随意就好，就能降低误解风险。团队必须建立舆情预判机制，第一时间发布原始素材。粉丝应当将支持转化为对作品的深度讨论，而非赴山海案例中盲目刷会员数据的无效应援。公众更需养成让子弹飞一会儿的耐心，在情绪化标题面前主动查证信源。这场风波最终以真相大白收场，但它留下的思考远未结束。当每个声音都可能被剪刀手重塑，我们更需要守护真诚对话的空间。明星以透明沟通传递本意，粉丝以理性行动表达支持，公众以完整视角看待争议。唯有如此，才能让善意不再沦为流量游戏的牺牲品。程毅直播风波，当善意提醒被曲解，明星与粉丝该如何理性对话？事件回顾，从善意提醒到教育观众的舆论反转。原本这是一个关于观剧习惯的小建议，他还在直播开头反复声明，观剧习惯因人而异，这是自由选择，并且多次强调，观众是我的老师，我在他们的反馈里收获很多。然而，一条经过剪辑的30秒视频迅速在各大社交平台扩散，片段只保留了洗菜刷牙别看了的部分，删除了此前关于尊重观看自由的前提。结果，
这句话被包装成诚意在教育观众的高高在上姿态，舆论瞬间炸裂。演员有什么资格教观众看剧？这是对观众的不尊重。等批评声不绝于耳，直到完整视频释出，真相才逐渐澄清。那是一句善意提醒，而非居高临下的指责。这场舆论风波由此被视作一部典型的断章取义案例。明星表达的3大困境。事实上，诚意的遭遇并非孤立，而是当下明星与公众交流中普遍存在的困境。真诚与误解之间的脆弱边界。在流量至上的时代，明星的每一句话都可能被切割、误读。即使诚意在直播中7次谦逊表态向观众学习，依旧无法阻止被片面化解读。明星的真诚常常在传播过程中被2次编码，哪怕本意再单纯，也可能在剪辑后变成另一副模样。偶像与粉丝之间的错位共鸣。诚意提醒大家别浪费会员，本意是希望观众能专注体验剧情。然而粉丝后援会早前曾发起会员拉新活动，把买会员当成数据应援的一部分，这就导致偶像的提醒和粉丝的行为出现错位，粉丝的用心却可能削弱了明星的真意。过度应援、盲目刷量，本质上并不能提升作品口碑，反而容易消解明星本来的用意。团队应对的滞后性。在舆情时代，信息扩散的速度以秒为单位，但诚意团队未能第一时间发布完整直播切片，导致谣言先行传播，真相却迟迟姗姗来迟。等到澄清视频释出，48小时的舆论真空期已让公众情绪被带偏，错失了最佳应对窗口。自媒体时代的信息剪刀手陷阱。诚意事件完整演示了信息被扭曲的3步流程。剪辑视频删除了诚意强调观剧自由的前提，保留了单一句子，从而失去了上下文。原意是可能会错过剧情细节，被重新包装为别浪费会员，语气从建议变成了命令。带有情绪化标题的短视频迅速铺开，例如诚意怒对观众演员要求粉丝专心看剧，从而引导舆论之朝一个方向发酵。这种去语境化再编码定向传播的模式，已经成为自媒体制造争议的常用配方。类似的案例早有先例，某演员采访时的断句被解读为不敬业，某歌手舞台后的闲聊被剪成耍大牌。当短视频成为主要信息来源时，片段化传播正系统性地破坏公共讨论的完整性。明星与粉丝的理性互动之道。那么，在这样的环境下，明星与粉丝之间该如何重构健康的互动关系？明星表达要观点加解释。对于公众人物而言，表达不能仅仅停留在一句话，而应附带必要的解释。例如诚意如果在直播中补充一句“我自己喜欢专心看剧，但大家随意就好”，就能大大降低被误读的风险。透明化、细节化的沟通，能最大程度地抵御断章取义。团队建立快速响应机制。明星团队要具备舆情预判能力，对可能引发争议的发言提前准备完整切片，在负面片段传播前抢占先机。与其在事后澄清，不如在事前防御。粉丝支持应回归作品本身。真正的支持不是盲目刷会员、刷数据，而是围绕作品展开深度讨论，把精力投入到对剧情、表演、主题的分析。理性的粉丝文化能帮助偶像更好地与公众对话，而不是成为舆论反噬的源头。公众养成查证信源的习惯。面对碎片化视频，公众需要具备延迟判断的耐心，不被标题党带节奏。正如网友常说的那句话，让子弹飞一会儿。只有完整信息才能支撑理性判断。从诚意风波看娱乐生态的反思。这场风波最终以真相澄清收场，但留下的思考远未结束。首先，它提醒我们，
信息传播的速度远大于真相澄清的速度。在注意力稀缺的时代，很多人习惯于在片段里下定论，却少有人有耐心看完90分钟的原始直播。其次，它揭示出明星与粉丝之间的关系需要重新定义。明星需要的是真诚互动和作品被理解，而不是单纯的流量和数字。粉丝的热情如果缺乏理性，往往会把支持变成负担。最后，它也警示媒体与公众，不要轻易让信息剪刀手操纵舆论。娱乐新闻固然需要流量，但过度剪辑、恶意解读，只会让公众讨论陷入情绪化泥潭，破坏明星与观众的互信。守护真诚对话的空间。当每一个声音都可能被剪辑、重塑，我们更需要守护真诚对话的空间。明星要勇敢表达，但同时学会更精准地传递本意。团队要敏锐捕捉舆情风向，做到快速澄清。粉丝要以理性行动表达支持，公众要以完整视角看待争议。唯有如此，善意才能不再沦为流量游戏的牺牲品。诚意的这场风波或许只是娱乐圈一角的缩影，但它折射出的信息生态、粉丝文化与公众心态，正是整个时代值得警醒与思考的现实。